四大音乐系举办声乐大师班，邀请来自维也纳抒情女高音 Maria Breuer 教授亲自指点同学们演唱技巧，优美歌声环绕演唱厅，令人陶醉不已。可贵的是他的曲目演唱的和教学都非常的广，我想对我们学生，我们这样子的年纪都可以从他的教学中得到非常非常多的收获。Breuer 教授常年从事声乐教学，亲切幽默的教学方式使同学们能没有压力地进入音乐内涵，进而提升演唱技巧。那你觉得从老师身上学到了些什么呢？学到刚刚他有教我很多，就是声音的运用，就是共鸣的地方，然后还有就是我自己一些恶习，比如我会有一些怪表情啊什么的，他都会提醒我。虽然没有实际演出，音乐系104陈嘉文同学也表示从旁学习到很多。跟大师班嘛，我觉得收获非常多，因为除了可以听到别人，就是别人他的演唱之外啊，其实也可以从别人他的表演之中，然后也发现哎，其实自己有自身问题，然后其实就可以去相互的去对照。校园记者钱碧仙赖允成采访报道。